如愿来看法国的消息，第75届法国坎城影展又搁恢复实体活动。开幕典礼有重量级的神秘嘉宾出现，伊是乌克兰的总统泽伦斯基。泽伦斯基以视讯影片来出现，现场来宾拢起立致敬。这个泽伦斯基感性的致辞表示讲，需要一个新的卓别林来证明电影界未极点点。伊讲胜利一定徛伫自由这一边。 坎城影展大放光彩，女民爱剧院，人是坐甲甜甜甜，无人挂嘴暗。开幕式一开始出现神秘的嘉宾。Mesdames et messieurs, avec nous en direct de Kiev, le président ukrainien Volodymyr Zelensky. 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用视讯出现伫坎城的开幕式，来宾都起立，好声一直吹。 Les écrans du monde libre. Il nous faut un nouveau Chaplin qui prouvera que de nos jours, aujourd'hui, le cinéma n'est pas muet. La haine finira par disparaître et les dictateurs mourront. Enfin, nous devons gagner dans cette victoire et nous avons besoin de cinéma qui assurera cette fin, que chaque voix soit du côté de la liberté. 泽伦斯基的演说深深引起了影坛的共鸣。伊表示，乌克兰将会自由战斗到底，希望电影界发挥影响力，挺乌克兰。影展开幕式同时颁发终身成就奖和最后苏格兰王一片，摕到奥斯卡奖甲金球奖等4大最佳男主角奖的美国影星惠特克，表扬伊对电影工业的贡献。影展开幕式另外一个亮点就是李成功大道，影后朱莉安·摩尔穿乌色的礼服出现。 青宝石的破链，会散发着高雅的气质。另外，玉梦书内的女明星以外，朗格利亚一日出现，穿乌色透视装，嘛互在场所有艺人相形失色。伫所有女艺人伫比什么人较水的时，向出现一个穿白色蓬裙、戴皇冠的查某囡仔，伫咧行成功大道。因为行成功大道无年岁限制，所以讲伊天然水抢走真侪媒体焦点。有媒体就伫写讲，无得靠这一部是预告这个囡仔未来将会进行国际影坛。 Hello， 大家好，我是品轩。想要跟我一起品味生活中的大小事吗？一定要赶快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按赞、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哦。